好，今天是2021年10月7号，第一章第9次上课哦。那我们今天这节课要教那个Chapter 1至6哦，10科的制程啊。然后我们要定义10科，10科就是把半导体的上面的晶片上的材料。把它移除嘛，把它移除就叫10颗。那十颗的有很多的这些重要的那个技术专有名词哦，十颗率、选择率、十颗均匀线、十颗的剖面啊，干十颗、40颗 RIE 啊，反应性离子10颗，还有那个10颗中子点的测试这样子啊。好，那我们先回顾一下那个，不好意思，我有过敏性鼻炎哈，所以我上课我现在都会吃 Airwell，要不然会一直那个鼻塞啊，嗯擤鼻子这样子。好，那我们回顾一下前面这个前段制程最重要就是吃出MOS 这个结构的制程啊。那前面都重复，我都不讲了哈。那我们光组定义就10颗，对不对哈？我们是不是要把这边额外的光组要去掉啊？讲错了，光组保护住要把额外这边没有光组保护住的 polysilicon 吃掉，对不对？把 polysilicon 吃掉，那我们就要开始这个10颗哈。那我们是用干式10颗法了哈，目前都是用干式10颗法。那什么叫干式10颗法？大家介绍。那我们之前有讲啊，就你如果你吃 polysilicon， 那你吃到下面的二氧化硒 ，USG 也是二氧化硒的啊。那你吃到氧的这个辉光跑出来以后，那你就知道哦，我吃到氧了，代表我把 polysilicon 吃完了。那这叫10颗中子的模式哦。RIE 就是有这个好处，所以说 RIE 有相当多的好处哈。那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好处，所以现在几乎所有的10颗都是改采用那个 dry etching 的方式啊，dry etching 的方式，dry etching 的方式。好，然后最后再离子布置嘛，离子布置的话就会sever line， 然后是自我对准，不需要光照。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没有这个光照，就是第一道的那个定义 get 那个光照。所以做离子布置的话，就是有自我对准的制程也不用光照也不用 mask free 好。那一样这个图大家都看过好几遍了，不讲了哈。那10颗有分湿式10颗跟干式10颗哈。湿式10颗就是代表是用那种酸碱的这些溶液去10颗，就是化学反应的用普化实验做那些反应。那干式10颗这个大家以前都不会有接触过，这是利用电浆原理来去10颗，电浆会产生反应性的这个高10颗的高活化、高10颗性的气体去10颗，那这个大家可以比较化学反应，就是这些细节我就不讲了大家自己看大家自己看。那我们看一下，我们比较这3个的方法除了干10颗主要是用粒子去烘击我们纯粹讲的pure dry etching就是用粒子重离子，比如说阿港比如说阿港亚离子去烘击亚的原子量很重然后它去烘击就去烘击，好像你拿铁锤一直去敲一个墙壁，把它敲坏这样子那
这另外一个极限就是化学反应哈，化学反应哈，化学反应，它是那个湿式的蚀刻哦，它是主要是拿来去光组还有 clean 哦，去光组 clean。那 H 类的话就取决于你的反应的这些酸碱溶液的浓度啊，哦，还有时间哦。那你反应速率可以从高到低，可以用浓度去调，还有它的蚀刻选择比是非常非常高，因为化学反应非常的专一性啊，它蚀刻反应非常非常的高啊。那它的蚀刻的 profile 那个轮廓了哈，它是 isotropic 非等向性的，就是说它四面八方都会吃嘛，你没有办法限制那个化学反应那些溶液啊在那边扩散，然后四面八方都会吃，就是叫等向性时刻，等向 isotropic 啊，这个是要背起来，等向性时刻。那怎么侦测蚀刻中值呢？你只能算时间啊，或是说用那个眼睛去看，比如说第一层吃掉跟到下面底层第二层，颜色明显不同，那你可以看，可是你也知道这样人为误差很大了，是不是？啊，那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极限哦，第二个极限哦，这是第二个极限就是物理性蚀刻，那纯粹就是用阿港去打啦，打那薄膜啦。那当然这个蚀刻率比较慢啦，然后它的选择性很差，因为它是用物理去烘击啊，什么都可以吃啊。你要吃 A，结果它旁边 B 也吃掉了啊。那是非等向性的，因为你阿港只有固定一个方向，固定一个方向。那怎么控制它？控制它的蚀刻中值呢？靠时间。那这两个都不好了，各有优缺点，但是都不好。那后来呢？哦，科学家很聪明哦，把这两个物理跟化学把它融合起来，hybrid 起来。现在不是很流行 hybrid 嘛，油电车嘛，对不对？比如油电车就把它混合，把它各取它的优点，把它混合起来，叫反应性离子蚀刻。那它就是各取它的好处啊，各取它的好处。那我待会再讲啊，我再回来讲这边啊。那我看纯的湿式蚀刻哈，纯的湿式蚀刻，呃，通常我们举最常蚀刻，一个是最常用，一个是所谓的清洁哦，比如说你要上光组之前，你要先清洁你的晶片哦，你要清洁你的晶片啊、哦，我们常有标准的 RCA clean，那课本有写，我就没有特别教了哈、哦。我们要清洁啊、哦、，RCA clean 或是用纯水 clean 啊、哦。那还有常用的说是去那个阿塞，那我们有时候是长牺牲氧化层，我们要整片吃掉。整片吃掉的话，就用 VH 是最好的，对不对？你不要图案的话的二氧化锡，就整片啊，整片的蚀刻的话，那是用那个湿式蚀刻来吃二氧化锡是最好。所以湿式蚀刻现在比较存在多的地方就是 clean 啊，wet clean，还有 oxide，还有光阻的显影。其实光阻的显影也是一种湿式蚀刻啦。光束的显影力，要显影力把一些不要的光阻反应去除掉，那个也是湿式蚀刻的机制啦，哈，湿式蚀刻的机制啊。那你如果不是在国家实验室做，如果你要吃二氧化锡，其实吃二氧化锡很多实验室都会做到哦。如果你不是在很高等级安全的实验室，这个 HF 叫氢氟酸哦，那俗称叫化骨血水哦。所以你要操作这一道步骤的话，哦，你要戴手套、口罩、护目镜、护目面罩哦，还有那个防尘衣。还要穿那个防酸碱破溅的防护衣，所以是要全套防护这样子。那如果你是在国家实验室的话，它是在一个clean hood，就是那个化学隔离箱里面哦，那就比较安全哦，那只要戴手套，然后有那个手把啊，手把泡进去
哦，那我不知道最近有没有自动化啦，工厂都自动化了，工厂都自动化，直接机器人手背帮你放到这个反应槽，时间算好，机器人手背拿起来再去 DI water， 然后再旋干这样子啊。所以其实现在半导体，应该讲压力不是在这种制程的压力，不是说像实验室这样要很无聊的机械性操作的压力，有压力就是说，我们半导体产业走在全世界的前端，未来前面没有路了。坦白说了10年前我们都是台积电都是山寨 Intel， 大家都是公开的秘密啦。联电啊、台积电、台湾所有厂商，全世界所有半导体厂商全部 copy Intel， 全部 copy 10年前全部 copy Intel， 一点都不夸张。那现在呢，Intel 都落后我们的两代以上，前面没有路了。所以难是难在你没有人可以参考了，没有人可以参考，你知道迷路是很恐怖的，对不对？你如果知道路，你知道大概可以预测到下一个目的到溪头有多少时间，你也比这个要走什么125线道要走1个小时啊，你都可以预算，你心里会很踏实。但是今天你要去一个妖怪村，你也不知道它在哪里，路是要走多久，要走多少，我油加满了没？它是 on road 的，我是不是要开市区车？怎么的都不知道。那其实这种心理压力，我觉得现在的压力是来自于对于我们走在领先者前面没有参考，前面没有任何参考资料的时候那种压力哦。我不知道讲这个你们可不可以了解？现在做半导体压力是在于这里啊，在于这里啊。好。那 Nitride 的话，我们现在很少用湿式的吃 Nitride 了啦。如果你有需要，你就参考一下它这个细节我就会写反应式，它细节几分啊，浓度要怎么背，消红书有写了如果你自己需要的话，你就自己再去看了好，那 Silicon 也不会用湿式蚀刻啦，都是用干式蚀刻其实我们以后的干式蚀刻就是等力层 RIE 啦，我待会再讲一下那湿式蚀刻你可以想，它是非等向性嘛，所以它这边会侧壁会去蚀刻，侧壁会去蚀刻，对不对？你算蚀刻率就是要用时间去算啦，所以你要先用控片先用控片去测试蚀刻率，才可以去测蚀刻你真正的实验样品或产品这样子这很简单，大家看一下。所以你看湿式蚀刻这3 micron 就会很明显，这个会有变形的状况嘛，这个 profile 就不是准值的因为它是非等向性蚀刻讲错了，等向性蚀刻 isotropic 这个英文很容易讲错isotropic iso 就是相同的意思等向性的蚀刻好，所以这个所以它湿式蚀刻拿来做整片有图案的蚀刻是不好的。要背起来湿式蚀刻就是拿来做整片的，比如说clean，去 oxide， 然后光阻的去除那其他就很少用，好，那接下来我们叫做交反应性蚀刻 RIE。那其实这个现在我们讲 dry etching 就是指 RIE 了啦不会再去指那个传统的，就是用阿港的那个重离子轰击了，那个没有在用了啦它结合什么化学跟物理的蚀刻它是一个电浆制成它离子会轰击那个表面，并且产生自由基那过去的这个名字也可以叫做以前的名字叫做 Ion Assistant H 了不过现在大家都叫 RIE 了所以要记 RIE 这个过去的名字就算了啦还有它非常高，可以control etching rate 然后它是非等向性的，因为我们要图案化一定要非等向性嘛要图案化一定要非等向性，它非常好，当然没有化学的选择性非常好，但是没有像化学那是 excellent 的湿式的反应是 excellent 的好。
它这个所有 pattern 哦，都适合有 pattern 的啦几乎都是用 RIE 的它包含现在6到12寸长，所以应该这样讲啦，90%的时刻都是用 RIE，10%10%才会用14时刻。现在的半导体厂，那14时刻我再讲一下，用在 clean 去 oxide 还有显影，那叫14时刻去显影去光阻显影步骤再加去光阻，那是14时刻。那其他都是那种干式时刻了我们看一下 RIE 的这个的实验的原理这个比较重要啦但这个比较重要，就是说今天如果我用纯的那个阿港sorry， 这个是反应性气体。我用纯的反应性气体去蚀刻它蚀刻率很慢。就看到氟就是会氟这个东西就会 HF 氢氟酸嘛，对不对？化学血水，所以氟是非常容易腐蚀的气体很恐怖氟很恐怖你人体接触到氟，你大概没几分钟你就可能就挂了氟是很恐怖的东西氟是很恐怖的东西那你用纯氟的气体去蚀刻那或氟电浆去蚀刻那速度很慢，有没有？那你今天如果同时把阿杠这个离子重离子把它轰击在我的蚀刻界面的话，它就会打的表面的粗粗糙糙，对不对？那这时候这个先化氟 SXEF2 这个电浆进去反应的话，那蚀刻有氟电浆去蚀刻就很快，非常非常快，而且很稳定很稳定那最后面呢，达到蚀刻中子层呢，我把这个这个氢化氟这个电浆把它关闭，然后我就用阿甘再打一下。我之前有讲 over H， 这个就是 over H， 再过蚀刻一点点再过蚀刻一点点所以说它结合这个是纯化学性这是纯物理性它结合这两个优点这叫反应性离子蚀刻离子蚀刻，离子是哪一个离子都有啦，氟离子跟阿港离子啦主要是反应性是指氟啦reactive 不是氟去蚀刻，那 ion 是指阿港啦，阿港就帮它表面轰击到粗粗糙糙。你知道化学反应它是反应表面积越大越好对不对我们奈米科技也有讲嘛，表面积比到奈米尺度，表面积会很大一样的道理用阿港打表面积很大，它蚀刻率就会很快，会加速很快，但也是可控的可控。那到了蚀刻中子层之后再阿港再通一段时间，再 over H 一点点，确保它完全这个 polysilicon 的蚀刻掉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那个 RIE 啦，你说这实验室的啦，这实验室等级的啦，你要量产等级比这个高级多了，全部自动化啦，这机器人在做，你知道吗？这机器人在做这实验室等级的啦这实验室等，你看实验室等级就这么高级这个就是那个电浆产生的辉光啦电浆产生的辉光，不见得是蚀刻中子层的辉光，你只要有电浆就会产生辉光所以你去看到这种仪器有一个那个辉光的观察窗的话，这都是有电浆的都是有电浆，所以电浆科技非常的那个非常的重要这样子那我们利用电浆产生一些反应性的蚀刻的活化的那个气体，这样来去蚀刻这样子好，所以像如果你去国家实验室做的话，是大概没有像工厂这样全自动半自动，人家是把晶片把晶片夹到放在载台上面，载台就有一个机器手背进去，然后你选好
你要10颗的条件去选好你的程式，然后按 Enter， 也是一键发 Z 这样子。好，那这个反应性的10颗的流程啊，这个坦白说不太重要了哈。对我们的课程来讲，你大概知道个过程就好了，你知道在这个腔体里面在进行什么过程啊？第一步就是说我产生那个10颗的这个 species 物种啊，种类了然后我扩散到表面，然后吸收，然后反应。那你的 bipolar 一定是要可以挥发的所以这些10颗的这个气体啊，电浆都要特别调整过，配合过验。比如说这个都被人家研究透透了啦，在半导体这些10颗都研究透透了啦然后这个离子红质就是之前的阿杠，最后你产生的副产物会这样被挥发，然后你这边会通一个气流，平行的气流就把它带走把它带走那考试要特别注意我拿写说 H 的 process sequence 就是这一个，如果是 principle 的话是这一个，这个才是原理 ，I 的原理是这个，那这个是10颗的步骤，10颗的步骤，好不好？你没有把握，你全部都画啦，我实在受不了。每次都有每学期有学生那个考这个，他画这个，考这个画那个，你全部都画好了。如果只考一个，你全部都画好了啦。防呆嘛，对不对 ？OpenBook 就自己防呆嘛，要聪明一点。好，再来这是 VH 这是 VH。我们看一下Table 2这是结露消红的这是 VH 那这个我们常常吃二氧化硒我们如果你二氧化硒是比较厚的比如说100奈米以上的我们就会考虑用 BOE 这个10个速度比较快，就 Buffer 的 Oxide Etcher，BOE 就是 Buffer Oxide Etcher Etcher 好，就是buffer 的那另外一种就是那个 HF 的HF 的HF 的10颗当然还有一些这个添加的这些溶液了那你10颗你的比如说你阿塞厚度小于100的，你就选用这个10个速率比较慢，你比较可控比较可控，对不对那其他就参考看看了其他参考看看了其他参考看看好，其他参考看看通常吃金属通常是会用硫酸跟硝酸的硫酸加硝酸是不是就王水？通常不是用硫酸就是用硝酸那消红素有一些，如果你在国家实验室，那上面那个都有这个10颗的VH 的工作站都会有一些操作手册，跟你讲你要吃什么用什么酸。我也没有背了，当然我以前学生自己操作的时候当然要背起来了，不过现在我也没有硬背了就是使用到再注意这样。好，那么再讲干式10颗干式10颗，你有看到 mol 这个每 mol 这个就是毫升嘛，这个就是40颗嘛，那你看到这个没有用 mol 就是代表气体嘛，这边全部都是气体的，这边都是气体的这个 table 都是气体，气体代表什么？就是 RIE 干式10颗以后我们干式10颗就是 RIE 的啦，现在没有人讲 pure 的干式10颗，没有那种东西的啦已经消失了就是反应性离子10颗就叫干10颗，反应性离 RIE 就是等同于 dry H，OK？好，我们常用的就是氟氯溴啦大家就是用这几个啦氟跟氯是用最多啦，氟跟氯是用最多啦，氟跟氯尤其是氟很恐怖，氟跟氯
很恐怖哦，什么都会吃，好可怕。你看，细也吃，铝也吃，铜也吃啊，这个钨也吃，对不对 ？TiW 啊也吃，什么都吃，钛斯利硒也吃 ，SiO2 也吃 ，Nitrile 也吃，什么都吃哎，我的老天鹅啊！哦，跟塔利班一样，什么都吃啊，开玩笑啊！我是讲那个阿富汗的塔利班啊。好，什么都吃哦。好，那这个dry 群呢，就是都很好了啊，dry 群了啊。好，那金属也吃了啊。那我们这个参考一下啊，这个随着时代会改变啦。不过现在都是用 dry 群啊，都是用 dry 群啊，什么哈马斯克啊，什么什么什么，几乎都是用 dry 群啊，几乎都是用 dry 群啊，哦，都是用 dry 群。那你看现在的 CMOS 的 position 哦，那坦白说，你要形成这些图案的话，这是前段了啊。我们后段的话就是，这个叫 M0啦哈，这个叫 M0，就是 Tungsten plug 叫 M0，这叫 M1，哦，通常是这样定义的。M0是 Tungsten plug，M0 开始碰到金属了哈。西里斯还不算哦，啊，西里斯还不算，这个叫 M0，这叫 M1 啊。然后呢，反正就是你所有看到图案的话，都是微影跟 RIE 做的啦，啊，少部分就 clean 去光组啊，还有之前讲一些什么蚀刻要做，或要一开始微粉拿来要打位的时候要做一些 sacrificial acid，那个才会用14克，其他全部图案化全部都是用 RIE 哦，都是用 RIE 哦，都是用 RIE。那 H 瑞的话是就是说很重要啦啊、这个去算这 H 瑞很重要，当然第一开始很重要啊、哦，第一开始都很重要，那你都是要碰遍去测。那你在这个台积也是啊，刚开始他们其实每个月定期要去测，要去测蚀刻率，然后要校正这样子啊、哦，要校正啊、这个叫蚀刻选择比啊、哦。那比如说我是希望吃2号啊、哦，那这个等一下它 E2 在哪里？啊，E2 讲错了，我是希望吃阿塞吃1号，那蚀刻选择比是越大越好。比如我吃阿塞比例跟吃西利孔是100，那我吃掉100奈米的阿塞，那我只会吃掉1奈米的 polysilicon，那对元件无伤大雅，啊，无伤大雅。如果蚀刻选择比你选的蚀刻的这个层次啊、气体啊，或者蚀刻条件啊，或电浆那个电浆的条件不好啊，那蚀刻选择比吃1的话，那你吃100奈米不就你这边要吃100奈米，结果也把100奈米的细孔吃完，那就完蛋了。所以蚀刻选择比是越大越好，大大好，大好。那我们现在这个买的现在的那个 RI 的仪器，10个选择比都算蛮，也不能说很大，像那个化学蚀刻选择比是无限大嘛，那一般干蚀刻10个选择比可能现在都可以到10了啦，哦，都可以大家可以到10倍这样子，哦，就是说你吃10奈米的阿塞大概只会消耗1奈米的 silicon 哦，大概都是有到这种水准的啦啊、哦。也许现在更先进的工厂，这个10个选择比越高，越高越好啦。就是说我吃1号材料，不要伤到2号材料哦，吃1号材料哦，不要伤到2号材料哦，所以要选10个选择比高的哦。好。那 H profile 这个就是你14时刻就有一些不好的现象嘛，那我们就要避免嘛，哦，我们都要避免嘛，所以当然就是要用
干式蚀刻啊，哈，这是太细节了，不会考了啊。好，那这节课啊就讲到这边了，好，谢谢。